养兔朋友们大家好啊！今天这两个兔子是流鼻涕打喷嚏，今天咱们给它治疗一下哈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哈，看一下鼻子湿湿的，这是流的透明状的鼻涕哈。这种的话就是波氏杆菌和巴氏杆菌混合感染了。兔子呼吸道在养兔当中，呼吸道的预防也是重中之重哈，大家千万要记住了。你像兔子的呼吸道的话，无非就是有3种，最常见的，第一个就是兔子的巴氏杆菌引起的呼吸道，第二个就是波氏杆菌引起的兔子的呼吸道问题。还有一个肺炎克雷波氏杆菌，肺炎克雷波氏杆菌主要表现为也是有白色的浓鼻涕，但是它已经转化为肺炎了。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巴氏杆菌和波氏杆菌哈。巴氏杆菌和波氏杆菌的话，一个在上呼吸道，一个在下呼吸道。巴氏杆菌和波氏杆菌在什么样的条件下，兔子会爆发这个巴氏杆菌和波氏杆菌？我给大家讲一下啊。当我们这个兔子休凉，然后天气忽冷忽热，或者咱们的兔转氨气物质过重，巴氏杆菌和波氏杆菌在正常情况下它是不发病的哈。还有就是说，咱们长途运输的兔子，远地区引种的兔子到家之后，第一，它这个长途运输之后拥挤，还有就是到家之后应急，还有就是说咱们饲养喂养的方法不一样，造成兔子的应急，都会造成这个兔子的巴氏杆菌和波氏杆菌大量滋生，它是病毒性的，然而引起兔子这个流鼻涕打喷嚏。有的兔子是流那个白色粘液状的鼻涕，有的兔子它流这个是透明状的鼻涕。还有就是说咱们饲养管理不当，还有的话就是说兔子有这个体内外虫、球虫、大肠杆菌，造成这个兔子机体免疫力下降。当这个兔子有体内外虫，兔子有这个球虫和大肠杆菌的时候，还有就是说兔子有胃丝梭菌呢、轮状病毒，造成这个兔子机体免疫力下降，然后兔子它就会爆发这个巴氏杆菌和波氏杆菌哈。像巴氏杆菌、波氏杆菌，咱们长期不给它治疗的话，它就会慢慢转化为肺炎。肺炎的话会引起肺炎克雷波氏杆菌，造成肺部病变，有脓包、肺部溃烂这种现象。包括咱们这个兔子，就是说患有感冒的时候，也会引起这个波氏杆菌和巴氏杆菌这个大量滋生。而且，兔子这个波氏杆菌和巴氏杆菌哈，它是会相互传染的。当兔子通过流鼻涕、打喷嚏、咳嗽的时候，它通过飞沫就可以传播。特别是小兔子，3个月以下的兔子有一个感染，其他的兔子会陆陆续续发生。冬季的话，发病率会更高哈。今天咱们给它治疗一下哈，咱们用的就是这2种，打1斤就可以搞定了哈。不管是兔子鼻炎、肺炎，都可以搞定哈。打的时候手法也非常简单哈。咱们抓着兔子耳朵，用一只手抓着兔子耳朵，然后抓着它这个腿，它就不会动了哈。打1斤就可以搞定了哈。呼吸道的预防也是重中之重哈，大家一定要记住了。因为咱们在养兔当中，呼吸道的伤亡率的话，也可以达到80%、90%。像兔子一开始如果是流鼻涕、打喷嚏，咱们没有给它管，它这个兔子是慢性的，慢性的话会慢慢引起肺炎，特别是大兔子，大兔子慢性肺炎是最厉害的，无缘无故就伤亡了。特别是咱们平时养殖当中，这个兔子咱们不仔细观察，特别是咱们在养兔当中哈，不仔细观察，你们根本就看不到这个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。咱们在养兔当中进兔转的时候，一定要仔细观察，看有没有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。这些发现了之后，咱们一定要针对性去给它治疗，因为它这个呼吸道的传染也是非常厉害的。兔子的呼吸道问题也是非常好解决的哈。像咱们在养殖当中，兔子呼吸道问题预防的话，2个月给它预防1次就可以了。大家在养兔中一定要记住，预防永远大于治疗。养兔子久防易养，这才是最关键的。大家可以点赞收藏一下啊，以免用的时候找不到了。包括咱们平时预防的话，怎么预防？第一，保持兔舍通风干燥，氨气物质不能太重，兔舍不能养兔子场地不能太拥挤。兔子小兔饲养管理方面，喂料定时定点，不要让兔子有应急，把兔子的球虫、大肠杆菌这些胃丝梭菌病、肠炎之类给它预防好，兔子很少去爆发这个呼吸道问题。特别是小兔子千万不要让小兔子平时休凉感冒了。大家一定要记住哈，夏季也是兔子呼吸道的高发季节哈。还有就是说咱们的下雨天，特别是散养，一定不能让兔子轮到雨水，这一点非常重要哈。